我们是一个资源互补的，这个欧洲传统车企他们有他们传统的一些优势，那么我们有我们的一些优势，比如说我们在智能网联、人机交互、自动驾驶、新能源方面，我们因为中国这2年这个新能源产业发展的还是非常好，所以我们有这种产业的优势。那么我们通过和这个主机厂建立这种优势互补、资源整合，比如我说我们共同去建立这种充电平台，这么着的话，我们相互之间这种投资可以做得更好的，这种价值更大，它的效率发挥得更好，所以这是一个共赢的，包括产品平台之间呀、技术之间也可以实现共享。